大家好，欢迎收看股海飞扬。那么在美国这个联准会确认了确定了做最后确定要做升息的一个幅度75的一个基点哦。那确定之后呢，那整个市场美国股市当然是以做一个利多的一个方式来做一个大涨的反应啊。那当然也是主要还是针对未来的一个景气衰退疑虑，目前看起来是有一点稍微的一个化解这个疑虑啊，所以做一个大涨的一个反应。可是台北股市今天其实开盘之后卖压就开始出现了啊，那其实主要还是在昨天台北股市就已经先拉了啦啊，那你昨天就先拉高了，那你今天人家真的确定了升息的幅度之后，那美国股市涨啊，那你台北股市。那你今天开高上去，其实马上就有短线的获利的卖压就出来了。那其实这也反映了，其实台北股市近期都是中长线的一个投资的资金，它没有归队啊，所以都是一些比较大部分都还是存在在短线啊，想说赚一点价差的这种短线的资金比较积极在场内做一个参与，所以变成说市场其实它整个信心是没有回来的啊，所以它没有办法，还没有办法去吸引到中长线的一个资金回笼，所以操作上面你会发现往往出现这种啊，我今天如果涨了，明天可能就开高走低，可这开高走低又不代表说这个行情结束，它可能第三个交易日可能又上去了，就是说它没有做一个，它没有办法，没有本事连续大涨。好，那因为市场的一个资金就是偏向短线获利就先走，操作短线为主，投机的气氛是有的，观望气氛太浓，所以呢，那中长线的资金它没有归队，就变成现在这种现象。那它并不代表说市场是一个偏弱势，并不是，而是就是一个纯粹的一个市场资金比较偏向于短线的一个交易。好，那所以基本上就纵使今天我们目前中午过后来看，纵使今天目前是开高走低，开高走低，目前还是在盘下游走的，可是事实上它也不代表说台北股市偏弱，纯粹就是一个成交量的一个量能结构里面是偏向比较偏短线的资金在里面。那这个行情既然是如此的话，那操作上要怎么选？操作上选股上面还是回归到我们最正规的操作，就是说你基本面的条件当然是必备的嘛。你说你买一档标的，它如果没有基本面，缺乏基本面的成长性、未来性的话，那也不太会是好的一个有机会走出波段的一个标的啊。好，你的首选标的绝对不会是这一类型的，所以你所挑选标的一定是它这个产业或者是个股，它可能有一些机会啊，在未来或者是现在已经慢慢在酝酿实现，你会把这种标的挑出来嘛？那你先从基本面去着手挑产业、挑个股之后呢？去追踪，那追踪是因为你看到了什么讯号之后，你会开始针对在某一段期间，我就针对这档标的我去做追踪它，对不对？你因为我们现在上市柜挂牌加速这么多，你不可能啊，你不可能说、啊、会针对哪一家，特别去针对它去追踪，那你为什么那么肯定？现在问题就在这里哦，你说操作上面你为什么能够那么肯定的去在两三千家的公司里面挑了某一档，你说我要来追踪它，因为我觉得它要涨了，原因是什么？原因是什么？所以你要告诉我你的操作的依据是什么，你有一个明确的依据，那我觉得值得信任，对不对？但是你不能说你凭感觉，所以我说你看今天我们股票涨停板这档标的今天涨停，那事实上它在七月初的时候就已经让我们开始去追踪，因为我们看到了一些我们会去设定的条件有达成了，所以开始追踪，等待它的一个攻击点的一个线的一个确认之后就出手。好，那今天也涨停板，那什么标的等一下我们再讲。好，但是我要讲的就是说选股就是这样子，你不可能临时起意，然后我今天我决定我要买这档股票，那代表你就是看强买强了，你就是看强买强的，那追逐市场的强势股的，你就是追逐热门股的，你并不是去追踪它之后，等到它转强或者它的发动点到了，你出手买进，你不是，你是看到它市场热门的标的，或者是有很多媒体在报道的标的，你去追高追大涨，那是不对的。好，那我们先讲我们的操作逻辑，为什么我们标的今天有涨停，为什么我们在它七月初就开始追踪它，等待出手，然后到今天又创高拉涨停，而且是这一波上已经第二根涨停了。原因就是在哪里，你要先看，我们会去追踪它一定是什么，
它在它的酝酿阶段啊，股价正式发动之前的酝酿期啊，我们就开始追踪。那这个酝酿期到底要追踪什么东西啊？你为什么突然去追踪一档标的？你认定它进入一个准备发动前的那个酝酿阶段，你何以认定？就是我所谓的，你怎么知道它进入了什么？我每天底标写的买转折，你何以认定它进入一个转折区嘛？所以我现在就要告诉各位，你怎么去判定转折区？那你在转折区，在适当时机发动点出手买进，然后展开获利，好，去操作这样标的。那我们现在就讨论是，你怎么去判断它的转折区有什么特色？通常我们会针对转折区，一定会所谓的标股基因呢、啊。什么叫标股基因？标股基因其实是我们，其实就是我们把它当成每一根 K 棒，每一根 K 棒当成一个基因来看、啊、就是说那一根 K 棒，就是那一根基因呢、啊，它的内容可能有一些异常的现象。好，那这个异常其实是有好，对于后市是有利的异常哦，跟别人不一样的 K 棒叫做异常 K 棒。那你出现这种跟别人不一样的 K 棒的时候，那代表你那根 K 棒是长的样子不一样吗？不是，而是你那根 K 棒的当天交易的内容跟别人不一样。你有一些我们认为相当值得参考性非常非常够的一些交易的数据，我们需要把它抓出来。好，那这个非常值得具有参考性的交易的数据是什么呢？就是在盘中的作价的交易量。那个盘中的作价交易量，当它达到某一个程度的时候呢，我们就会把它抓出来。那它就具有相当的一个意义啦，相当值得你去追踪它的一个相对的一个可信度就相当高了。好，当你达到某一个程度之后，可信度相当高了。所以像这样标的今天涨停，好，这是网通相关概念的6442的光盛，今天拉涨停，其实是这一波算来 这一波已经第二根涨停了啦。好，我已经讲过了，通常成本拉开之后，我们就会跟你公告是哪一档标的。好，一旦发动至少先拉两根涨停去确认涨势了。好，做手的手法就是这样子嘛。好，那所以成本拉开之后，运作区的成本拉开之后，我们自然而然的我们就跟各位报告，好，为什么我们去追踪它，然后操作这个标的。今天又拉涨停，其实是这一波上来第二根涨停的，好，又创高来。在这一波上来的过程中有一点点扭扭捏捏，可是扭扭捏捏都不是重点，重点是它就是上来，它就是向上走。从这个画面来看的话，今天又涨停嘛，有没有？你看发现长红之后休息休息休息到原点，长红之后休息休息休息之后，今天又上来又涨停，已经是第二根涨停的啦。好，那这一波上来第二根涨停的，那是它为什么会上来呢？目前来看是怎么样？哎，爬楼梯一样向上爬向上爬。那有时候爬楼梯爬一爬会怎么样？会喷上去，会用喷的。那会不会这样走？我不知道，你要看做手的怎么样手法。好，但是至少你要在它开始要运作，有没有？这是怎么运作上去的嘛？对不对？股价是人为的，我常常讲，股价其实是人为的。你要做手要怎么让股价上去，快速的上去，还是怎么样的运作，一步一步的运作上去，进三退二，进三退二的方式上去都无所谓。重点是你要看的是那个方向是上去了，有没有？我们看的是一个方向，那你能不能够在转折确认的时候去出手买进，你就赚钱了嘛？好，今天又涨停，那你会去追踪它？那原因是因为你看到什么？我把它注记出来了，在这一天7月5号，这一天是7月5号，这一天的7月6号，7月5号当天就已经出现异常的一个交易量，它的占比已经足以让我们去注意它了。虽然整体的总交易的一个作价交易量不是很大，51张而已，可是事实上它的占比已经符合了我们要去追踪它的条件，所以从7月5号开始，我们就开始看它了。那7月6，因为这个占比数字真的不大，所以其实我们心里有数，不用那么急，就先追踪就好。到7月6号当天又来19张，你看它就是有啊，它就达到某一个我们设定的条件，那个比例达到了，但是那个数字相对数字还不是绝对，还不是相对的大，所以呢，我们持续看不急。然后到这一天7月11号，这一天拉了长红，那一天呢，数据出来1120张，那其实就越来越有趣了，对不对？因为数字越来越大了嘛。然后隔天你可以发现，一根长黑下去，那一般市场一定认为哇，这个标的完蛋了。可是事实上啊，我已经讲过好多次了，我说不要因为一根 K 线你就给它认定它的生死了，
K 线理论不是这个概念的。很多人学 K 线理论学到，我觉得好奇怪啊，每天去研究一根 K 线长的样子漂不漂亮，就决定这个标的好不好。K 线理论不是这种概念呢。K 线理论其实它有时候你要把它放大，放大之后变成什么？单一的 K 线之后变成组合的 K 线，组合 K 线之后再放大变成形态学。所以整个 K 线理论它融合到最后，它是你要把它融会贯通的话，其实它是到最后其实是以形态学为主。那形态学又必须搭配量能结构，变成量价结构，所以它是一个非常非常你要累积你的实战经验去配合 K 线理论到形态学的一门技术分析的学问了。好，那可是我却看到很多人就是只针对单一 K 线啊，或者是一两根 K 线去解读这个标的好或不好，那我就觉得不太客观了。往往你的解读就会不太客观。譬如说这根 K 棒，你一定断定它死掉了，这个标的死掉了，人家到货结束了，对不对？真的是这样吗？其实真的不是这样看的，不能够因为一根 K 棒就决定它的生死啊。好啦，那一根 K 棒下来之后呢，隔天呢，再隔天，你发现我今天画一条虚线，再来下来之后的低档啊，这条虚线其实就是在这个从七月五号第一天开始有出现关键的这个作价运作量的下缘开的画延伸过去的话，它就刚刚好贴着这个下缘在回撤。那你说有这么巧合的事情吗？为什么没办法下去呢？你都说这根 K 棒很难看啦，怎么不下去呢？对不对？所以我说人为的，你懂吗？那既然是人为的，我就要看背后那个人在干什么嘛。他在干什么呢？这里就是他在干什么嘛。这三根 K 棒就是我们认为的异常的 K 棒，就是所谓的一个标股基因嘛。这三根基因是不一样的哦，有异常现象哦，那代表背后那个人怎么样？他们其实已经在动手脚了。好，那就等什么？就等下一个发动点出现。那发动点什么时候来呢？量就出来了嘛。这一天量出来，这一天其实就是进场找买点的啦。好，隔天呢又给你洗了三天回来，又回到原点，有没有？所以你说这个标的没有人在里面吗？再拉一根长红涨停，再回落两天，今天再拉涨停，那无形之间你会发现已经怎么样？从它运作的区块到今天已经怎么样？差了两根涨停了。已经向上爬了两根涨停了，你不知不觉中它爬两根涨停了，你说股票没有人在里面吗？那既然股票是人为的行为，有没有是人的行为？那你就去探究背后那个人，他动了手脚了没有？那你怎么知道他有没有动手脚？那就从你挂价的方式嘛，啊，交易的挂价成交的方式去看。那达到我当然细节我们不能讲，达到了我们所设定的条件的某一个比例程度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开始追踪它。好，那像这个就是详细的跟你说明，一路上从追踪到进场到今天是怎么来的。所以股票交易其实你说它是一门学问，我觉得它真的是一门学问。好，股票交易这种东西，你不能够把它看得太表面了，你从表面去分析股价。有时候往往是太就是不够全面性，你会太主观去认定，因为股票这种东西很容易让人的主观意识决定觉得它是好的，它是不好的，因为你们眼睛看的东西会影响你大脑的思考嘛。你眼睛看到这股票今天涨停板了，你觉得它是好的；你眼睛看到这股票今天大跌4%、5%、6%，你觉得哇这个是弱势股，因为你的眼睛看到了，传达回你的大脑，告诉你它是弱势的。可是问题是你看完全面了吗？你看到细节了吗？你看到它一路以来的过程吗？你都没有看。你看到它每一天每一天的挂价方式吗？那个交易挂价、交易作价、交易量的方式吗？你都没有看。你只凭着当天的走势图决定，觉得它的强或弱。就像今天大盘，你觉得大盘美股股市大涨，你台北股市太弱了。那我就讲最简单的一句话嘛，昨天你就先大涨了，昨天你就先涨100多点了，你说你今天还要涨到哪里去？那偏偏现在细节是什么？中长线资金没有归队，市场信心是不足的，所以呢，短线资金在里面玩来玩去的时候，就变成昨天先拉，今天开高我就先卖，这边短线来了短线去，你看起来偏弱，事实上它并不弱，啊，所以而且重点是加权指数极有可能这一波它是要把季线收复的为目标，哎，那你怎么可以因为一根啊今天暂时性的开高走低就把它断定是强跟弱？所以不要用眼睛所看到的东西去解读一切，那这不这太主观了。不够客观，
你就容易失误。好，那个股操作也是一样，不要看表面了。所以这一路以来最难的是哪一天？最关键的是哪一天？是这一天嘛，对不对？这个长黑耶，杀最低下去又带了一些量，这根判断错误的就跟着卖出了嘛。可是当天带量啊，代表当天卖出的人现在是后悔的，现在只能后悔。你说人家厉不厉害？你说背后这个人厉不厉害？对不对？那你们全部杀完了，眼看着要下去了，结果也没有，就守在他开始运作这一天的下缘，就破不下去啊。你说没有人在里面，你相信吗？出量启动就上来了，运作进三退二，进三退二就上来了，已经拉了两根涨停板了。那所以回到我讲的标股的特性，做手怎么做？做手的手法就是这样嘛。我觉得我要发动，我至少先拉出两根涨停的方式的一个幅度去确认涨势嘛，有没有？那这个东西就回到我之前跟你讲的，我们操作的这个华星光嘛，不知不觉中它已经变成一个波段股了。七月初跟你讲华星光在这种位置，讲完之后涨停板又涨停，连拉两根。那你之后去看华星光，一开始要启动前是不是两根涨停？启动前两根涨停，启动之后呢？你看慢慢爬升，什么已经变一个波段了。手法，做手的手法就是这样，先从两根涨停开始，延伸出一个波段。那为什么先拉两根？目的是把空间拉开，运作的成本区在这里嘛。我要把成本拉开，有没有？我就在运作。所以做手的心态上，其实就它就是表达了做手的心态就是如此，对不对？那你既然如此的话，那没关系啊。那我在你运作阶段，我去追踪你，找机会介入，我就从头开始赚钱嘛。所以我要在运作初期，我就要开始去操作这样的标的，从头开始操作。好，所以你说股票操作是单纯的每天看财报吗？背财报数字，然后去看财报，然后去看研究报告就够了吗？你根本看不到细节，因为股票操作其实股票是每一家公司公开发行的股票，也就是简单讲流通在外的筹码，对不对？会影响股价波动的是流通在外的筹码的变化。如果流通在外的筹码短时间内开始出现某些异常变化，那就跟你预告了这档股票的股价要开始出现波动改变。所以你要从源头去找寻筹码是否出现了我们所设定的那个异常的现象。好，就是至少你要有一些人为的感觉啦，就是说你至少一些人为的现象在里面出现。那就回到我们讲的挂这个座驾的一个交易量出现了，达到一定的比例的时候，那就是有人为的干扰了，那就给你提醒你咯，去注意它了。所以为什么你在一两千家两三千家的上市柜挂牌里面，你会着重在某一档正确的标的，时机都刚刚好，就是这样子。好，那如果你对我们的操作有兴趣，对我们的标的有兴趣，想要跟着操作有兴趣的话，你可以详细的广告中来电做详细咨询，我们等一下再回到节目现场。欢迎回到节目现场。所以你会发现这一路以来我们所做的每一档标的啊，你譬如说你看，你说我们举每一档标的，你看我们做的标的，像这威盛一启动上去也是先拉两根涨停，对不对？它很快从54块多拉到66块多，为什么？你一看为什么拉两根涨停？因为它在这个区块里面开始运作。那我待会给你看一个图，你就看得很明显了。结果呢，他拉了三根涨停，三天三根涨停，他在哪里开始运作？我把它框起来给你看，这个范围就是他的运作区。所以为什么他拉三根上去到这里？拉上去之后，跟成本区有拉开空间了嘛？做手的手法就是做手的心态。好，那我拉完之后呢？现在威盛怎么样？在处置啊，因为量价有没有？它在处置分盘交易中，所以当分盘交易结束之后呢，可能就要接下来就重新再去运作下个阶段它怎么走。可是至少我成本拉开了，我运作完之后我拉开成本。你可以仔细去看每一档啊，基本上做法手法就是这样子。
只是说你怎么，所以问题又来了，那你怎么在，你怎么去判断它进入这个区块运作区？看数据，不要乱讲，不要乱分析，一切要看数据，以数据 为基本，以数据为根据，那就是有一个有操作有根据的操作。 OK， 我们带这个范围，7月5号当天运作了7407张的作价运作量，有没有？那作价交易量达到7400多张，再来7月7号这一天1549张，那再来这是一个开高走低的黑 K 哦，这根黑 K 也有754张，所以我在问你，你觉得是红 K 好还是黑 K 好？还是根本不是红 K 黑 K 的问题，是那一天交易的内容嘛，懂我的意思吗？所以不要再一次强调，不要因为 K 线理论学过了没有学得透彻，就把一根 K 线拿来给它解读它的生死，那是不对的。再看7月13号这个也是长上影线之后收最低变长黑，那怎么办？ K 线理论告诉你怎么办，结果呢，那一天有作价呢，那一天作价交易量达到449张，所以他是从这里开始沿途作价下，尽管是下来的，可是重点是他就是沿途作价下来的概念，所以你不要管他红 K 黑 K， 你可能会误判啊，一般人就这样误判了。这一天出量站上去攻击发起线，所以这一天你进场的话，隔天涨停，再隔天涨停，才会演变出三根涨停。你看一下你就三根涨停了，那你的成本区是不是跟这个区块是一样的一致的，对不对？这一根红 K 有没有站上攻击发起线那一根，你可以进场，这一根红 K 它是不是就在这个范围内，就在这个运作的范围内，在范围内表态，有没有就上去了，那成本呢就拉开了。那现在是分盘交易嘛，分盘交易结束之后呢，再做高再做上去的话，就变得慢慢看看它怎么运作的嘛。那事实上以后实际上有可能变一个大波段了，但至少你有先拉个两三根涨停嘛。所以股票操作其实它股票的股价的波动啊，它是有原因的，你要把背后的原因找出来啊。所以很多人说怎么研究股票，股票到最后我就发现，很多人所谓的研究股票都只是在看财报，财报我跟你讲，财报很基本，那是任何我像我们这种研究单位就是必备的功课，你知道吗？可是问题是因为你做的是交易的是公司企业的股票嘛，你不研究公司企业基本面不行嘛。可是问题是你还是没办法因为研究财报之后去找出来股价波动的那个主要因素嘛。公司基本面很好，我找出来了，那请问你，那怎么，那股价什么时候有机会向上波动呢？你要告诉我，所以你要从实际的交易面去找关键的数字、关键的数据。那当你有关键数据去操作的时候呢，你基本上你就发现，一切都是有根据的，你的获利就觉得很实际的，你该拿的获利。好，那我们的操作我说过了，一切都要讲根据的。好，那你认同我们操作，你认同我们选的这类型标的，想要跟上脚步的，欢迎你电话拨通，然后跟上脚步。我们明天再见，拜拜。本公司与分析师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